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 DIY 楼梯的安全门。我家女儿现在一岁半啊，刚好在学爬楼梯，我超爱爬楼梯的。只要一没注意，大概两三秒，她就已经往上爬，爬到上面去了。那现在目前的话是先用这种安全护栏啊，先把它挡住啊。那因为很轻啊，它都会推得开，所以我先用一些比较重的一个东西把它压着，那可能它暂时不会退开这样子。那像是楼上楼梯这个部分呢、啊，其实没有一个栅栏的话，其实小朋友也是蛮容易掉下去的。市面上是买得到金属制的那种安全门、安全护。那因为我们现在这家里刚好有这个婴儿床啊，那小朋友也都其实都已经大了，就是婴儿床其实已经都用不上了，品相已经没有那么的新啊，因为有些都是人家给我们的。它也没有坏啊，那你要把它丢掉的话，其实也有点浪费。我们希望能够废物再利用。网络上有一些神人呢，把一些婴儿床呢，可以改造成一些比较还蛮酷的一些家具，像是小朋友的书桌啊。那我有看过，就是把它做成花鼓的一些吊架、工具架之类的。我现在想到的就是，我可以把它做成楼梯间的安全护栏，开始做吧。接下来量好尺寸呢，我们就要开始来拆这个。如果你有那个锯子的话，就用手锯。那因为我本身呢有买这个电锯啊，会比较快一点，所以我就用电锯来裁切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接下来的话，这里我要把这一根取掉，因为我们这边要加一支柱子，再跟那个墙壁做连接，然后可以这样子开，所以这里等于说是一个支撑的一个柱子。那这一块门，我们现在要取这一支跟这一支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要把这裁好的这支柱子呢，跟这个安全门围栏呢，把它组合起来，然后把它锁定这样子。那我们准备这个木牙螺丝，大概就是这个锁这样。这样子锁进去。这样子，这样螺丝呢锁进去呢就会平整了，就不会凸出来。OK， 像这样子，啊，那螺丝就是平的。那锁一只的话，它是会可能会旋转，所以我们要各锁两只。OK， 就像这样子。那这样这个柱子就不会扭转。门的部分算完成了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要把那个门跟墙壁中间连接的那一根柱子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柱子呢锁在这个墙壁上，我已经先钻了这个孔洞，那这样螺丝锁进去才会平。OK， 那再来就是把门了。上去像这样子，那这中间的话就要用那个五金件啊，我们俗称的后门、保护啊，装上去之后就可以上来。我们现在要去买那个门栓跟铰链，
那我家隔壁呢，就是大卖场，24小时百货，所以我就懒得去五金行买了，直接在这里买吧。门栓的话，大概就是这几种选择。脚链的话就是像这种候鸟，它有很大的、大一点的，还有很小的。好，那我们已经选好我们要的五金件了，那准备我们去结账了。我们已经买到了我们要的五金件啊，这是门栓，这个是候鸟，就是俗称的脚链。锁在这里啊，会有些螺丝孔，然后就在侧这一边。那这一边的话，到时候拆下来的时候，螺丝孔才不会那么明显啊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来把这个候鸟呢，脚链呢锁到门上去。接下来要把这个门呢锁到这个柱子上面。我们已经先做好了大致上的位置的一个记号。OK。接下来要把这个门栓呢锁上去，那就是这样子。OK， 那这样安全护栏就算完成了哦。如果觉得这样子脏脏的、不美观、不漂亮的话，也可以自行选购一些你喜欢的颜色的油漆，再帮它上色。